Augustine 请留下，我们今天有一个最大奖，看到我手上。OK， 最大的全员签名的 T 恤，全体一个都没有漏，全体的那个团员的签名的 T 恤，所以我们请只有一个名额。哦，小 P， 我会跟他讲，我请小 P 帮我们抽一下好了。有写名字，我们念名字好了，让他讲中文，好不好？赵文谦。赵文谦是，请上台。OK，Thank you。谢谢，哇，恭喜你，最大奖嘞！好，来，我们请小 P 送给他，来，恭喜你。那个，请问在 August Band 里面最喜欢的是谁？小 P。他吗？最喜欢的，他刚好最喜欢的人就是。他听得懂。哦，对了，那你们两个靠近一点好，你们两个靠近一点。摄影师，好，来往前一点，我们往前一点，可白看哪里呢？我们请小 P 帮他穿上去，再拍一张，好不好？好。OK， 好，谢谢。是谁上台了？发生什么事？来，我们请女主角来，我们来看他们要干嘛哈。今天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女主角，现在在穿西装的是我们男主角。你有什么话要对她说啊？她是你什么人？现在是女朋友。哦，好。你有麦克风用我的干嘛？来，交给你了。谢谢大家给我几分钟的时间。这一刻应该是我人生中很重要的一刻。那谢谢August 来台湾让我有这个机会。那快说。前进一点啦，那么远干嘛，聊不熟哦。我也叫他皮皮，对。那我想说，交往了5年，谢谢你包容我的缺点，那我真的很爱你。我希望可以一辈子牵着你的手走下去。
你愿意嫁给我吗？再见的时候到了，我们请，好，我的翻译在哪边 ？Honey， 来，好，我们就是要跟 August Band 说，谢谢你们这一次来台湾，为我们带来这么精彩的演出，今天的表现好不好？是不是非常好？是 ，very good show， very perfect show。Thank you， 谢谢。很希望有机会可以再邀请他们再来做这么好的表演，好不好？好。Okay，thank you guys so， 跟观众说再见和晚安 ，say good night and goodbye to everyone。Okay。舍不得哦。连 say goodbye 都有招嘞！谢谢，再见，再见，再见，拜拜 ，Thank you guys， goodbye， goodbye， thank you， thank you， this way， 拜拜，拜拜，拜拜，不让他们走。离开座位的时候，请你记得要带走自己的随身物品。